花木兰，在这。随便开口说话。哦。哼，火气这么大干嘛呀？太瘦了。哼，不容易生出儿子。富有四德的内容是些什么？开始吧。富有四德就是富德是谦虚，富言少说话，富容是和悦，还有富利，富恭，意思是服从。跟我来。现在倒茶。取悦你未来的公婆，你一定要表现出谨慎、庄严、优雅，不但要心存恭敬，更要注意礼仪和姿势。对不起。还要安静。能不能先怀我一下？我一下下就好了。你看你这个笨小子。应该进行得很顺利。快给我水，浇水，浇水。你实在太不像话了，你可以看起来像个新娘，可是你永远也不会为你们家的人争光。